怎么样？我的天哪，好香的感觉！手边把手扔。好，谢谢啊。豆角现在都8块钱1斤了啊，都赶上猪肉的价格了。所以说这个时候适合多吃肉少吃菜啊。但是这个老板人非常好啊，会做生意，每次买菜都送香菜啊。今天刚买了一点豆角，也送了香菜啊。今天媳妇还得上半天的班啊，中午做个排骨豆角焖面啊。你们说这还有够吗？豆角排骨焖面啊，先和面啊，动手，打上2个鸡蛋，来一点食用碱啊，一点盐。凉水和面啊，添凉水。想要面吃的筋道啊，就得使劲揣。揉的差不多了，我们就把面盖上，让它醒一会儿。排骨凉水下锅，焯个水啊，来点葱姜、料酒，血沫一定要第一时间打出去啊，不然的话一会儿又煮到肉里面去了。排骨焯好水捞出来啊，焯好水的排骨尽量用热水来洗啊，不然的话肉容易发柴。来一点姜、葱段、八角、香叶、桂皮、花椒、干辣椒。热锅凉油，转小火先煸姜，下其他大料，最后下干辣椒。转大火下排骨，来一点白酒，点蚝油、生抽，一丢丢味极鲜酱油，点草菇老抽，加热水啊。开锅以后下冰糖啊，转中小火啊，慢慢炖。来点个配菜。先下土豆给豆角啊，盖盖接着炖。面也醒的差不多了啊。嫌麻烦的话，可以从菜市场去买那种压好的面条。加点干面粉啊。一刀切一些。看，我的妈，太香了，朋友们！先搞一点汤出来啊。下南瓜，就这一锅菜，不放面都可以了。料捡出来，来一点盐，盖盖把南瓜焖一下，瞧一瞧，望一望，我的妈呀，太香了啊！铁锅焖面下面条，汤再浇上，盖盖，一会儿出锅，差不多了啊，5到8分钟就行了。哎呀，蒜末、香葱，这小味儿不一下就上去了吗？老公，怎么还把这个弄上了呀？你说为啥？哦，太香了！怎么样？我的天哪，好香的感觉！好香的感觉。等一下啊，拿筷子啊。哦，行。爱的茉莉的天气，拌一下。娘娘。我的妈呀，排骨啊，怎么样？太好吃了，看起来。哎，我尝出来的味道，跟咱们去万达超市那个味道一样的是吧？是的。你还记得呢？块排骨啊，哎，这实现排骨自由了。太棒了！周末在家里边一定要做这个菜。就是，我爸做的可是超级好吃。来个土豆。土豆焯面，好面。
这就是土豆，对小，心烫啊！可没有。哦，怎么样？还好，超级好吃。南瓜，嗯，口面条，超级面条啊！多吃这个哈。我擀的面里边放2个鸡蛋，所以这个面很软。很好吃，是不是？南瓜，这些给我来个南瓜试试。来，给你那个南瓜，太棒了，结束，还没结束。还没结束，你多吃点。